是非常正常的。随后众人就急手急脚往大厦走了进去，刚到门口就发现一坨死去已久的野猪，但依旧难以影响他们对未知探索的欲望。进入房子后，嗨老特意警告众人，千万不要在房间里东摸西摸的，因为有些物品可能存有巨量的辐射。之前有条青年老头从这里捡到3、5斤的黄金，回去后不到1个月就暴毙而亡。就在这时传来了诡异的脚步声，还没等众人回过神来，一条上百斤的老鼠飞速跑了出来。好在老鼠并没有攻击人类的意思，但同学们还是被吓得心惊又心慌的，急急脚就离开了废弃的大楼。看来街坊流传的传说并没有错，这里的动物早已经受到辐射发生变异，但众人并没有因此而感到害怕，而是想深入核爆炸中心继续探索。回到老爷车上，才发现车子无法启动。经过560度无死角的检查，原来是线路板被不明动物咬断。这下真的是搞毛线搞的。很快天色已经逐渐昏暗了下来，森林四周开始传来野猪的嘶吼声，害怕的几个小年轻非常的害怕，唯独嗨老对野猪肉情有独钟，拿着手枪就准备